大家好，我是小美，今天用豆腐分享一道传统菜。准备适量的老豆腐，切成厚度均匀的豆腐块，全部切好后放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碗，倒入适量的玉米淀粉，将切好的豆腐块放入淀粉碗中，均匀地包裹上一层淀粉，然后放在一个无水无油的盘子中备用。再调一个料汁，碗中加入小半碗清水，2小勺淀粉，搅拌均匀后再加入2勺番茄酱，2勺生抽，4勺陈醋，最后再加入4小勺白糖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平底锅倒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油温烧热后放入豆腐块，改小火慢煎，将豆腐煎至金黄色后翻面，期间要晃动几次，以免粘连锅底。豆腐煎至两面金黄色时，加入调好的料汁，改大火，并翻动豆腐，使豆腐两面均匀地裹上料汁，汤汁变浓稠时就可以关火了。装入盘中，再撒上些白芝麻和葱末，装饰一下就可以了。豆腐这么做出来，表皮酥脆，内里细嫩，料汁中还添加了番茄酱，吃起来很是酸甜，并且开胃，小朋友和老人都可以吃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如果你喜欢，也来试试吧。我是小美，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击订阅，谢谢您的支持。